当过好声音导师的10位明星，让青春吹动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梦。不知不觉，这红尘的历史已记取了你的笑容。红红心中蓝蓝的天，是个生命的开始。春雨不眠，隔夜的你曾空独眠的日子，让青春娇艳的花朵展开了深藏的红叶。飞来飞去的满天的飞絮，是幻想你的笑靥。秋来春去红尘中，谁在诉